成功镇老人会馆因为年久不敷使用，在地方及老人会反映下，台中县政府与成功镇公所特别在2月26号上午11点30分，在成功镇老人会馆举行老人会馆修缮动工典礼，包括县长黄建廷、议员刘纯哥、成功镇代理镇长严志光、县府原民处长张其旭、民政处长杨淑明等地方民意代表都到场参加，并希望工程一切顺利。啊，各位乡亲，法吉法伊萨利嘎嘎马布隆爱护啊！继黄建廷继阿浪嘎过啊！在我们台东的老人的人口比例是很高的，台东的老人，好、啊，65岁以上的台东的老人超过3万人，在台东22万人里面有超过3万人是老65岁以上的老人，所以对老人的照顾很重要。哦，那当这个地方上面反映，啊，告诉我说这个老人会馆，啊，已经比较久了，啊，也空间也不太够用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就特别在我们啊的这个县政府很有限的经费里面，也来提拨一部分来补助，啊，希望今天啊我们动工以后，很快的能够提供给我们成功的老人家一个更舒适活动的空间。我也要谢谢老人会长期以来，各界的会长啊，这么用心啊，来在帮忙推动，跟政府一起来合作推动照顾老人这样的一个事情哦。我们未来也还会继续持续的来协助。我要祝福今天的动土的典礼都能够非常的圆满，非常的顺利啊！我们大家一起来加油，骰子认大。好，来，谢谢。良辰吉日，开工大吉，三动土，祈求平安，元隆吉祥，会务昌隆。这项工程预计103年8月底完工启用，工程内容包括文康室增建及更衣室增建工程，目的就是希望营造台东成为高龄友善的城市。东南新闻范耀麟成功镇采访报道。